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全国最大 DIY 城市团阿全 DIY 跟阿全 DIY 做什么？威克士又来了 ，Works 今天要来开箱 Works 的打气机。我有准备小米的打气机2台来做比较 PK 一下，还有看它的一些大小啊、体积、重量等等。废话不说 ，Let's go！看一下包装外观，10bar 20V， 应该是最大可以打到10bar啦。打开，嘣！我这做新迄个人在做装潢的风琴诶，风枪，体积意外的小呢，很轻便。橘黑的配置，我感觉这个颜色我做介意诶。买工具要买自己喜欢的颜色啦，大厂就没问题。然后橘黑这个，我觉得它颜色非常鲜艳，是我喜欢的颜色，所以动袂掉，一定要 Works 的物件。先看一下说明书，看一下它有什么参数，一些数值为何。20V， 然后0到2.4 bar， 4分钟。工作气压最大可以到10 bar。裸机重量0.95千克，无到1公斤呢。买电动工具啊，我觉得还有一部分蛮重要的就是电池管理。像我橘色电池比较常用，这次就用绿色来把它电消耗光。要适时的充放啦，爱电池较冻会久。绿色电池要用转接座才能搭配橘色做使用。如果有绿色的机子的朋友，也可以买转接座，这样子这种打气机就可以操作了。过来看这个小米小米开箱就不多说了啦，很多网络都已经有开箱过了，算是卖得很好的产品。它开机很方便，拍开按那个主动开机啊，设定也很简单。在萤幕就可以一目了然，可是这不是今天的重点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台开机，按压就可以直接开启了，很直觉性啦。它可以调单位，单位要怎么做调整？上跟下一起按。我今天的 KPA、PSI、bar， 这里有快速接头，前面有附球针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贯冲的转接座。侧面加个有照明灯，耳机会发光，还有 SOS 的警示，背部软垫的防滑设计。我觉得洗车机就可以设计背部就可以设计这个了。啊无凳都头卡，这种机器真正扯掉，真正刮伤，有点心疼啦。机车大概设定29 PSI 就可以了，它还有记忆模式，还不错呢。按上跟下就可以快速跳动，它是每 0.5 一个单位。按下这个就是启动跟暂停的键了。今晚来灌看买下哦。目前26 PSI， 甲灌看买下。哦，机车足紧的啦。我比较好奇，它可以泄压吗 ？Play。没在卸压，就可惜了。等一下再来做比较。在开始比较之前，先来洗车一下，翘高乌收蛇。以前常常会做进去的，进来个洗车咯。车子终于洗好了。哦，这冷清真正有够歹洗，花了一些时间洗干净，再来做最终测试。先把气绕掉。目前是绕甲无啥，我就搁绕啊啦。看看现在胎压多少，等一下大家打到同一个基准，再来做测试。今天计目前是0，今天呢无去啊。目前是甲一大气啊同款，用球尖动甲自然停止啦，绕甲无就搁绕。来计时一下，预备，开始。30.88秒啦，我有较慢一波啊，无要紧。现在换小米，赶快甲用球针甲拄甲无风，甲绕甲自然风阁绕袂出来啊！我拄啊嘛是安尼用的啦。重量体积当然是小米占绝对优势啊，这个携带是很方便。不过有一个危险就是它
你不知道它什么时候没电。如果像 Works， 你就可以随时监控它的电力剩多少了。一样把它设定到29，它就没办法设定0.5了，它是以1为1单位。好，没关系，一样设定29 psi。可是用锁的我觉得还不错，它比较不会脱落。预备，开始。蛋糕2没困，2分45哦，而且会发烫。我再来测一次，敢真正这台这么紧？预备，开始。差不多啦，这个35秒，差不多偌济。来比较一下气球灌充的速度，看哪个先爆。开始。为什么我来夜间做测试？我上次遇到一个奇怪的问题，奇怪我头前的链安怎拍都拍袂到36，我叫来个是打气机的问题，结果是我轮胎的问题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如果知道问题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我真正想要知影是到底发生什么代志。那安尼，甲风绕一挂条测试的速度，赶快用纠正个动啦。预备，开始。花了1分8秒的时间，就从25打到36，速度真的是非常快。如果用脚踩，真的会踩到会花去，袂使。进前上班打了，过去搞练补了，过去上班有够忝。还有啊，这个管子的好处就是比小米长很多，伊要扭到这，扭到这，拢会使。最方便呢，你若是小米要灌管顶会掉嘞。长期起来不知道会不会对机器有损害，我都不知啊。来绕风绕几挂条看卖，很神奇，不知道为什么前轮这么奇怪。好啦，就为即马31开始啦。有无？降落来34，降落来34，唔知想弄，我的前轮真的是非常奇怪，甚至要把它调到38，要关了。37.5赫，调37.5降下来刚好到35.5，足奇怪呢。好啊，调38降到36，不知道为什么前轮就是这样。后面这个打完盖补完气还是一样到36，没错。不知道是不是前面引擎的重量关系把它压制，然后它瞬间灌充有到36。不过因为重量的关系，所以降下来又恢复到35，这个就不得而解了。今天这个 Works 的打气机就开箱到这边，体积非常轻巧，其实有这台放在车上也不占空间啦，还比我用脚踩的那个空间还要更小。虽然比小米还要大，不过小米的灌充速度实在太慢了，而且打完机器很烫，这台完全不会，没有什么负担。如果喜欢这一类的评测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铃铛，每周5持续更新。谢谢，拜拜。最后检查一下角度，调整一下照射的范围。